70块一张的国产折叠桌，来自科曼，2桌1板1包的套装，200块钱拿下。现在我们拆开来看一下，它是有点分量的。这个是一个桌，一个板加一个桌。这个好用力吧？太难了，我要站起来踩住它。啊！就是因为这么紧，所以你看，真的好稳哦。2个它可以完美的扣在一起，还有一个小桌板，颜值还是挺高的哈。这一整套下来200块，我觉得还是挺香的，但就是纯铁打造的，还是有一定重量的。如果是搬家露营的话，推荐你入手。